这个是一样，看到没有？所以我们等一下我们在港内在开船的时候，我希望我们大家都摆在哪里？还记不记得？摆在这一个。这下去看到没有？它有水深啊。那这个 AIS 我们等一下啊，这个主机的啊，这个很重要，它会很多资讯都在这边。这个是一部电脑。刚才为什么说要停30秒，就是这个目的，让它不要记忆到不好的东西，让它自动下。你常常不这样做，你这个不知不觉就一直在记不好的。好，那它这个里面很多都可以操。好，那现在操控就要上来了，上来了，再按一下，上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车已经在这，我先把它锁死。空车有没有？还记不记得这个是什么？左边叫什么？左边还记不记得？左边就1超2，右边呢？右边呢？对，转速平衡，限制转速平衡，会把它拉到很近。可是所有的动作只要一空车，就怎么样？没有了。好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出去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接过去，我可以跟老谢交换接过去，抽空权接下去。那这个呢？这个叫什么？手推，2个同时按。你们看啊，注意看船头啊，进来了，看到没有？侧进了。哎，对，看到没有？它只有船头，所以4节之内它对你有帮助，4节之后有没有帮助？好，那这个是直螺镜。好，开船的时候，我建议大家以前有2种开法，你们可以都在开，一个叫做 GPS， 我建议大家都是直螺镜开。就抓一个方向，可是等下海上的时候，如果有目标，需不需要这个？比如说我们等下出去看到安平港，安平港的灯塔就对着安平港灯塔，比你这个还要准。那我们会做一个实验，回来的时候，你会感受到什么？如果我们以西达港烟囱来，你对这里跟对外面这个烟囱差别很大，非常大。对这个里面的烟囱，你就会开到岸边；对右边的烟囱，你就会直到港口的外面。这你们等下到海上去体会，这一段我不跟你们讲。那把舵的时候也是一样，这个舵在手上啊，这个舵在你的手上，你不要想着一直在打舵，没有用。最好的舵手就是只有这样动而已，你要吃住那个浪，吃住浪以后，你只要看着这个旗杆，它动，它向右，你就向左；它不动了，就代表正舵；它偏左了，你就向右。就这么，所以不可能在这一直打舵，不可能，那个是不好的舵手才这样。我们等一下会请那个海鱼热先操，那优良的，这样算不算学长欺负学弟？老师，那个他这个刚才讲那个侧进系统的时候，它是自动左进右退这样扭，还是说它有侧进？只有侧进。哦，所以它本身船上有侧进的，只有侧进在船头。比如说你看我现在向左，在船头，头在左，有。那这条船设备非常好。好，你向右，你看，它只有一个侧推的力量，这样知道吗？船头刚设计的都贵啊。只要停车，一定要把舵摆在正舵，要养成一个好的习惯，一定要把舵摆正。怎么看正舵？这里，舵脚指示，对啊，指示。它这个是探照灯，好，探照灯。然后这个是下锚，这个都一样。那喇叭你看，注意哦，要喇叭。好，那这个灯就不能看油量。可以啊，楼下可以看，这边看不了。这里也可以看，这边有主机使用时数。其实这个有很多的功能，它就是一个小型电脑，所以当你看到它都 OK， 代表这个系统是正常。那你一定要相信它，只要它出现故障，这个讯息就要知道它的主机，你就要小心。既然用了电脑，你一定要相信它，比如包含温度，它这边都会出现。好，你看引擎温度、左右选机油，你看这边都有没有？这边看到没有？它有很多空，你看现在转速601，有没有？600，基本转都600转，在空车。好，等一下都备变好以后，我们就要恭送理事长，这样好不好？